观众朋友，大家早安。确实虽然从目前气象局的路径来看，杜苏芮它的中心侵台的几率现在稍微是偏低一点点，但是不要忘记它的暴风圈很大，一定会为我们的台湾带来天气上很明显的影响。也带你来看到了，在昨天晚上发布这个海上台风警报之后，今天预计就要发布陆上台风警报，时间点可能会是落在傍晚的时候，而在今天深夜大概是在晚上11点左右的时间点，预计它的暴风圈就会接触到我们台湾100公里的海上警戒范围。那么在明天大概是在中午前后的时候，暴风圈就会接触到恒春半岛一带，预计要一直到星期五的上半天，到时候暴风圈才会脱离我们台湾本岛区域。也就是说，从周三开始到周四整天，甚至到周五凌晨这段时间，整个风雨都很大，全台都会有感，特别会是在东半部还有南部地区要严加戒备。原因呢，稍后带你来看。不过我们先来看的是台风目前的一个最新状况。从云图上可以发现，它的台风眼非常清晰，而且它的强度持续增强当中，近中心的风速每小时已经从45公尺增加到了48公尺，代表的是现在已经来到了中台上线，而且它持续长胖哦，像是现在的7级平均暴风半径，从昨天的250公里已经增加到了280公里，也就是说，它现在持续的变大过程当中，再加上呢，因为南边水汽比较多，所以您可以看到在南边的部分，它现在呢是属于结构比较扎实的一个部分。还有另外特别留意的是，它的外围环流同样的也很大，在今天就会扫进东半部地区了，也因此呢，未来的一个降雨趋势要带你来关心。它在移动的过程当中，不同的风向会为不同的地方带来降雨，像是今天开始外围环流扫进东半部地区，所以说呢，开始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降雨。周三随着它慢慢的北上，预计呢会通过我们西南部的沿海近海之后，接着再往北前进。那么在星期三的这个时候呢，同样还是东半部会有一个更明显的雨势，尤其是刚刚提到了，在明天的中午前后左右，暴风圈就会开始影响到恒春半岛一带，风雨会变得更加明显。但是这时候有点东西大不同，因为有受到中央山脉阻隔的关系，东半部雨势很大，但是西半部的风雨没有来得这么快。不过礼拜四的天气就不一样喽。我们来看看，当它的中心来到了我们西南沿海地区一带的时候，到时候呢，因为我们都知道台风它是一个逆时针的环流，所以说呢，风会慢慢的扫进除了刚刚提到的东南部地区之外，南部地区的风雨也会慢慢起来，尤其是没有山的阻挡之下，风跟雨是直接扫进我们刚刚说的南部还有东南部恒春半岛这一带区域，甚至是到星期五的时候，虽然我们刚刚提到了这个台风它会慢慢的北上，但就算在这个时间点哦，到时候风呢也会直接转吹西南风，还是持续影响我刚刚所说的南部地区。所以说南部地区下雨的时间会比较长一点点，有可能要到星期五的下半天之后，风跟雨才会有感的缓和。而接下来降雨怎么下，也带你来看到了，基本上在星期二的这一天，东半部地区白天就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降雨，不过呢，越晚雨势越明显。周三、周四就可以看到，除了东半部雨势很大之外，包含在南部地区，甚至在西半部地区，风雨也慢慢起来了。6个小时的预报看得更清楚。在今天的时候，我们刚刚提到了东半部地区，大约会是从今天晚上雨势越来越明显，尤其是在宜兰、还有花莲跟山区一带。那么到了星期三的时候呢，花东地区的雨会变得更大了。红色的部分呢，代表的是这个6个小时的累积雨量就有可能会来到接近90毫米。而接下来到星期三晚上的时候，在南部地区雨就会慢慢扩展过来。到星期四的时候，雨会变得更明显，就是我刚刚提到的暴风圈，它会直接扫入我们南部地区，在没有山的阻挡之下，风雨是直接首当其冲的影响。
所以说提醒这一次在东半部还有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一定要严加戒备。同时在海边呢，我们也来看看目前在东半部还有西南部沿海恒春半岛已经出现了大概2米到4米的一个浪高，千万不要前往海边。而另外在新竹以北、恒春半岛、基隆北海岸跟东南部地区以及恒春半岛沿海一带，今天晚上开始也都会出现大约是9到10级的强阵风。这个风来得很快很强，尤其是台风的风，跟一般我们这个平常的风是不太一样的，它的速度来得很快，而且猝不及防，骑车、开车都要特别注意您的安全。那么随着到时候台风逐渐的越来越接近，通过巴士海峡到我们西南部沿海地区的时候，都可能会掀起6米甚至是7米的一个巨浪，所以说到时候在海边一定会更加危险，千万在周五之前都不要前往海边，甚至到星期五之后，就算台风北上，预计在西南沿海地区还是会有比较强的一个阵风出现。那么另外呢，还要带你来看到的是，虽然说台风步步逼近，但是今天稍微有点东西大不同。东半部地区有一些间歇性降雨没错，但是受到台风外围沉降的一个影响之下，西半部地区今天反而感受是更加炎热的，普遍都会有36度的一个高温哦。所以说呢，紫外线也很强。今天西半部地区的观众朋友要防的反而不是雨，而是高温炎热的天气。可是慢慢的，您也会越晚的时候感觉到风好像有起来的一个趋势。而同一时间呢，还要带您来了解的是，接下来在杜苏芮之后，马上可能又会有下一个台风接棒。这是目前在菲律宾东方海面的一个热带扰动，美国海军已经将它命名为91W， 黄色代表的是在24小时之内暂时还没有发展的迹象。而依照呢目前国外的一个模拟路径显示，是一个天女散花的情形，代表的是还有很大的不确定性。可是我们也带你来看看，这是气象局未来的一个风场预报，显示它有可能会沿着我们东部的远洋外海北上，但是呢，刚刚提到了它还有很大的不确定性。可是可以预测的是，它有机会形成我们接下来第6号台风卡努，会不会影响台湾呢？还有一段时间，有可能会是在周末或者是下周一的时候就有机会发展起来，我们也会持续为大家来锁定。不过最后天气懒人包再提醒您一次，今天呢，在西半部地区会有局部36度以上的高温，还有沿海地区长浪还有风浪会随着越晚越来越明显，以及东半部地区开始会有一些间歇性降雨。周3、周4台风离我们最接近，全台都要严防大雨，尤其是在南部山区还有东部地区，有可能会出现一整天累积雨量达到350毫米以上的大豪雨，提醒大家一定要做好防台措施。以上是这节气象，再把时间交还给安琪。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